喂，现在可以吗？现在可以听到吗？应该是。啊，不好意思，刚刚好像没有开麦。还剩3分钟。首先呢，非常感谢各位老师、各位专家，今天上午抽空来参加我们这个网络研讨会。我本人呢，我本人是奈智公司应用实验室的工程师，我叫周岩。我本人呢也非常荣幸。今天上午有机会向大家介绍一些关于纳米薄膜的一个热扩散性能表征的一些相关的知识。因为时间还有3分钟到正式开始嘛，首先我跟大家做一个小小的广告吧，就是介绍一下我们这个 Webinar 这个平台。我们这个 Webinar 呢是奈智公司为有客户提供的一个知识分享的一个平台。我们会定期在这个平台上向大家介绍一些新的技术、新的仪器，以及一些已有的仪器的测试技巧，以及相关的一些有趣的应用案例，包括现在什么行业比较热门、比较火的话，我们也会向大家介绍一下热分析仪器在这些相对比较前沿的行业领域它的一个应用解决方案。然后，如果大家对这些知识、这些信息感兴趣的话，然后非常欢迎大家关注我们公司的一些微信公众号，可以看到就是我们每一年的这个 Webinar 的安排，包括大家也可以去浏览我们公司的官方网站，上面也都会有一些相关的一些安排，以及往期的一些这个 Webinar 的录音录像都会有，就是大家如果对往期的感兴趣，也可以去我们公司官方网站上，浏览搜索都可以。然后差不多10点了，首先还有一点不好意思啊，因为今天上午因为大家都懂得一些事情，可能我们中途会打断个几分钟，就是也是为了。为了那个纪念我们的那个领导人嘛，这个是不好意思，因为这个时间安排是老早之前就安排了。那时间也差不多了，我们言归正传，然后到达我们今天的一个介绍的一个内容，就是纳米薄膜的一个热扩散性能表征。其实今天主要介绍的一个内容就是我们奈智公司为纳米薄膜的热扩散性能表征提供的一个解决方案，就是一个测试的仪器，也就是 Nano T2 和 Pico T2 是两种型号。今天介绍的主要内容包括三个大部分。第一部分呢，我会简单介绍一下这个背景，就是我们为什么要测试这个纳米薄膜的一个热扩散性能，以及这个我们现在向大家介绍的这个热反射阀导热仪，它的一个设计的一个思路。然后第二部分呢，就是我们会介绍一下这个热反射阀导热仪它的一个仪器的原理以及相关的结构，包括它本身仪器的一些相关的一些照片，我会向大家展示一下。然后最后一个部分就是应用实例了，就是我们如何利用我们的热反射阀薄膜导热仪来测试这些不同类型的微纳米薄膜，然后如何对它们进行分析，如何将这些分析出来的知识信息来输出成一些下一步的成果，就是今天主要的一个三部分内容。然后首先向大家介绍一下一些背景的一些相关知识。我知道，当然在座的各位老师专家可能，这方面比我可能更明白。但是这个为了一个介绍的一个连贯性，我肯定是要介绍一部分背景知识。首先就是这个微尺度材料或者薄膜材料，它的一个出现的一个时机，就是为什么我们会研究它。其实最主要的一个原因就是现在因为这些电子产品的一个小型化，然后一个高度的集成化，
导致呢，这些电子产品、仪器、器件的尺寸越来越小，所以我们应用到的一些部件就会尺寸越来越小，就现在越来越多的这种微纳米的薄膜，应用在我们的日常的生活中，就包括一些芯片，然后半导体材料，然后 LED 材料，包括热电薄膜材料，我们都可能会用到这些纳米薄膜。而这些器件的小型化和高度集成化会产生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它的尺寸越小，但是它的发热功率会越大，就会使得它的一个散热问题成为现在一个非常就是包括各种设备的一个设计啊、制造啊，它的一个非常关键的问题。而它的一个组成部件，也就是薄膜，它的一个导热性能会直接的影响这些电子元器件的它的一个就是散热的一个性能，也就会对这些器件的可靠性和实用性能产生一个非常明显的影响。这就是我们为什么要研究这个纳米薄膜它的一个热扩散性能的原因之一吧。还有一个原因呢，就是因为就是当一个材料，或者我们简单说吧，当一个薄膜它的一个膜厚，或者它里面组成它的一个晶粒的一个尺寸小到一定程度，我们会发现它的热扩散特性或者导热特性与块体材料会有非常非常大的一个区别。然后这里这张图呢，是一个就是金属薄膜，就是木膜，就100纳米的木膜。我们发现假如它的一个晶粒尺寸大概在10纳米左右，它的热扩散系数就很小，就是小于1×10^-5平方米每秒。而当它的晶粒尺寸到了大概20几，可以发现它的一个热扩散特性就到了5.4×10^-5平方米每秒，这两个相差了，不说多，相差了至少有5、6倍吧，6倍。然后当然，如果它的一个尺寸到达了块体级别，块体级别。我这个展示有问题吗？我看一下。不好意思，刚刚展示是不是有问题？现在翻页是正常的吗？不好意思，刚刚可能这个软件有点问题，然后我这个展示可能刚刚还没有翻译。前面我就不介绍了，前面就是刚刚说的一些背景的一个内容，然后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说的那张图，就是100纳米的木膜，它的晶粒尺寸如果就是差了从10纳米变到20几纳米，它的一个热扩散特性会增大很多倍，5、6倍，然后到达块体级别，它的一个热扩散系数会更大。这就决定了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因为当薄膜的尺寸低到一定的程度，它的热扩散特性受到非常多的因素影响，就包括它的一个温度，然后薄膜的一个微观结构，甚至我们的一个镀膜的工艺，都可能会影响到它的一个热扩散系数。所以呢，我们不能单纯的把材料的一个热扩散性能当做一个跟厚度无关的一个系数，就是一个只跟温度有关、跟厚度无关的一个系数。我们要把它，跟这些温度啊，然后微观结构，甚至那个加工的一个工艺联系起来。就我们要研究这些不同会对这些膜的热扩散系数产生什么样的影响。这也是我们为什么要开发一款仪器测试这种微纳米薄膜的热扩散系数的一个原因之二。
但是呢，我们目前常规的一个测试方法，也就是现在可能最常规的测试方法，导热系数测试方法，就是这个激光导热仪，就是一个瞬态的一个非接触式的一个测试方法。它对于厚度在几十或者几百微米级的一个薄膜，还是可以测的，就是用一些特殊的支架是可以测的。但是呢，这个激光导热仪它有一个限制，就是它的就是我们麦驰公司目前最新款的一个设备 LFA467，它的一个采样就是红外检测器，就是测温的那个部分，它的一个采样频率是2兆赫兹，也就是0.5微秒会采一个点，而我们想要得到材料的一个热扩散系数，我们肯定要得到一个完整的一个温升曲线。而这个完整的温升曲线至少需要250个数据点，也就是需要0.5乘以250个数据点，也就是125微秒。但是如果我们的样品特别薄，就几微米或者纳米级别的一个薄膜，它的传热时间只有几微秒或者甚至更低到纳秒级别，我们该如何来检测呢？这就决定了我们的下一步动作，就是我们需要找到一个检测方式，它能够有更高的采样频率，然后使得我们在更短的时间内能得到一个完整的温升曲线波形。这也就是我们这款热反射法薄膜导热仪它的一个设计思路。接下来我们进入我们的第二部分，就是仪器的原理与结构。我们前面说了，就是我们为了得到这种微纳米薄膜它的一个热扩散系数，我们需要在更短的时间内采更多的数据点。然后传统的红外检测器，就红外测温的一个方法是不行的，因为它的一个采样频率有限制。而有另一种这种测温方式是通过材料的一个热反射率来进行一个温度的测试，而我们检测光强的这个采样频率能做到很高很高，所以呢，这个就是我们为什么要用热反射法来测试这个薄膜的一个热扩散特性的一个原因。然后下面这张图呢是金属铝它的一个热反射率的一个相对变化，随着温度的一个变化，可以看到25摄氏度就最下面这条黑线，它的一个就相对于25摄氏度，它的一个热反射率肯定是一啊一嘛，就100%。然后随着温度的升高，这个材料的热反射率会逐渐升高，而我们也可以通过这个热反射率它的一个变化来得到这个材料它的一个温度的变化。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在大约就是波长是780纳米的一个级别，它的一个热反射率随着温度的变化是相对比较大的。这就是我们的一个测温方式的一个改进。然后有了测温方式的改进，然后第二步就是整个仪器的一个设计。最传统的，因为薄膜和块体材料不同，因为块体材料它是可以在一个什么情况？块体材料它是可以在一个就是单独存在，就是我们一块铁块，我们可以直接测试它的一个热扩散特性。但是薄膜我们往薄膜由于我们的加工的一个工艺的限制，我们往往需要它有一个基底在衬在下面，然后通过这个，然后再对薄膜它的一个导热性能进行一个测试，因为它如果单独存在这么薄的薄膜，它形状啊会发生一些很大的变化啊，很就是。很大的变化就没有办法非常平稳的一个存在。
而有了基底，就有两种可能性。就第一种可能性就是基底本身是透明的，就是它是透光的。那我们，然后这是基底，这边是薄膜，我们也光就可以直接照到薄膜的一个底面，然后检测薄膜顶面它的一个温度变化。这个就是跟 LFA，就是激光导热仪，它的一个测量原理是完全一致的，就得到它的一个温升曲线。通过温升曲线计算，得到材料的这个薄膜材料的热扩散系数，从而计算得到这个材料的导热系数，通过它的一个密度和比热。还有一种可能性就是基底本身是不透明的，就是最多的可能就是一些硅片、硅基底，它本身是不透明的，这个光没有办法直接照到这个薄膜的底面，然后在它的顶面检测温度变化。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就需要采用另一种方式，就是我们叫它 FF 模式，就是顶面加热、顶面检测。然后，当然这样得到的曲线肯定不是一条温升曲线了，因为你顶面照射加热激光照射完以后，顶面它的一个温度会迅速升到最高温度，就是。因为它接受了能量嘛，它温度肯定瞬间上升，然后随着顶面的热量向底面传递，它的温度会逐渐下降，直到它的温度相对比较均匀，就是保持稳定，就是它得到的曲线是这样一条温降曲线。通过这条温降曲线，我们会得到另一个参数叫吸热系数。然后，当然，通过吸热系数，我们也可以结合材料的密度和比热容来计算得到材料的一个导热系数。这个 B 是吸热系数，然后这个 lambda 导热系数 rho CP，就是我们已知了 B，然后已知了 rho，又已知了 CP，然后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个材料的导热系数 lambda。这个是就是我们的热反射法薄膜导热仪它的一个基本的原理。当然，更深入的原理，这个因为时间有限，这个我们肯定没有办法，更深入的介绍。当然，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这个会后，跟我邮件，然后我会，分享几篇这个关于这种方法的文献给大家，大家有兴趣可以参照一下。然后这款仪器呢，就是我们的 nanoTR。就是纳秒脉冲激光热反射法导热薄膜导热仪，它内部结构是这个样子。左边是它的一个就是主机的外观，然后右边是它内部的一个，就是我们把这个盖打开以后，就是它内部的一个结构。可以看到上面这两根光纤连接的，就是我们说是检测激光的一个发射器和接收器，因为我们要通过它的一个热反射率来得到材料表面的一个温度变化，所以我们必须要有一个叫 probe laser，就是检测激光，然后通过检测激光发射一束激光，然后通过这接收端检测它的一个反射光强，然后得到材料表面的一个反射率，然后再通过一些计算，然后。来得到材料表面的温度变化。加热激光就是上面是在这个黑色的这个部分，然后下面在这个板子下面，然后最下面就是它的一个样品位。这边是一个加热盘，可以对材料对薄膜进行一个加热，可以测试变温的条件下这个薄膜的热扩散特性随着温度的变化。然后这边就是它这个仪器的一个构造，仪器的构造。然后这边是样品位，因为我们有两种模式，叫 FF 模式和 RF 模式，就是顶面加热、顶面检测和底面加热、顶面检测两种模式。所以呢，加热激光呢，我们分为两束，就是下面一个，上面一个。然后检测激光，因为都是在顶面嘛，就是有一个发射的一个装置，检测激光的发射装置和一个检测激光的检测
反射激光的一个检测装置，然后到这个光电二极管，然后信号发生器，然后到计算机来进行一个计算，从而得到这个材料表面的一个温度变化，以及它的一个热反射率，以及它的一个热扩散系数。这是 nanoTR，nanoTR 它的一个就是采点的方式是这样的，就是每次加热一次，然后我们采集一次波形，然后通过一般来说是5000或者1万次的一个波形的一个重复，然后通过把这些波形进行一个平均，然后得到一个均一化以后的一个曲线，当然这样可以最大限度的一个降低噪声，然后通过这条曲线，我们就可以进行分析，得到材料的一个热扩散系数或者导热系数，这是 nanoTR 的一个结构和一个这个采点的一个方式。然后我们还有一款仪器是针对更薄的薄膜，叫 PicoTR，就皮秒脉冲激光热反射法薄膜导热仪。它的一个结构可能就相对更复杂一点。就这边是它的主机，这边是它的一些控制器，然后这两张是它的一个样品位的一个照片，它是它跟 nanoTR 不一样，nanoTR 是顶置式的，就是直接竖直着放在那个样品位上，PicoTR 它是个侧置式的，是将这个薄膜样品夹在这个加热盘上，然后盖上盖子，然后它的一个加热激光和检测激光分别在这个加热盘的两侧。但是 PicoTR 它的一个整体的构造跟 nanoTR 是基本上一致的，因为它的本身的基本的原理也是一致的，只是因为 PicoTR 它的一个脉冲宽度包括采点间隔能做到更小，所以它能够测试更薄的样品。但是有一点不同的就是，它的一个采点方式，因为 PicoTR 它使用的是一个极短的激光脉冲对样品表面进行加热，然后检测面的探测激光的采点间隔呢，最短是一个皮秒，然而这一个皮秒的采点间隔，我们的这个电子信号是很难连续测量的，因为间隔太短了，它很难连续的输出信号，然后我们就想到了另一种方式，就我们每次照射激光都采一部分点，就比如我总共需要250个点，我照射一次先采个25个，先采25个点，然后我们将这个照射激光的这个时间向前，就是给它一个时间间隔向前一点，向前比如100皮秒或者50皮秒这种推移，然后我们再采另外一部分的点，就是数据点，再采25个，然后依次重复，然后重复若干次，我们直到采集足够的，就是比如250个数据点啊。当然，像 Pico 或者 Nano 它的一个采样点数需要的远远不止，就是250个，像 LFA 一样250个，它往往需要几千几万个数据点。然后，但是我们可以通过这样的一个重复，然后以及通过一个间隔不同的一个相位的照射，然后得到不同位置的一个数据点，然后最后组成一个完整的波形。通过这个完整的波形，我们来进行就是材料热扩散特性以及吸热。吸热系数、导热系数，它的一个表征和分析，这是 PicoTR 它的一个采点的一个原理。就是接下来我简单介绍一下我们这两款设备它是如何进行一个测试的，因为很多用户就是对这部分很感兴趣，因为他想知道他自己的薄膜要怎么做，才能够测试。首先我们肯定要镀膜，肯定要有个基底，
然后基底的尺寸是有一定要求的，是至少是10毫米乘10毫米，然后厚度0.3到1.5个毫米之间。如果你测试采用的是那种 RF 模式，它一定要是透光的；如果是 FF 模式，那就没关系。一般来说，我们建议选用导热系数比较低的一些材料，比如石英玻璃。如果采用这种导热系数较高的材料，因为它会加剧这个薄膜本身的一个热损耗，从而可能对测试曲线有一定的影响。然后接下来就是薄膜本身了。薄膜本身，针对不同的类型的薄膜，就是这是我们 nanotier 它的一个限制，它的一个厚度下限。当然 picotier 它可以做得更薄，这里我就没有画出来。然后我们测试之前呢，首先需要知道一点，就是这个薄膜它本身的厚度，这个厚度是一个非常关键的因素。无论是激光导热仪还是 nano 或者 pico，它的厚度都会直接参与到它的热扩散系数的计算，而且对它的热扩散系数有一个非常大的影响，就平方级的影响。第二点呢，就是薄膜表面要尽量的平整，就你如果是有一定的倾斜或者有相对比较粗糙，至少是表观的，你眼睛看的是表观的光滑，至少它不能是那种磨砂的质地这种，这是因为有一个标准嘛，JISR 1689它一个标准，它标准是要求它是小于5个纳米。然后第三点就是薄膜本身，因为我们的薄膜表面它不一定会对我们的那个加热激光的波长或者反射激光的波长有足够的一个吸光度或者热反射率的一个变化率。所以呢，我们一般是建议薄膜表面是镀膜的。如果是 FF 模式，就顶面加热、顶面检测，你照射都在上表面的话，我们需要在薄膜的上表面镀一层膜。而如果你是 RF 模式，底面加热、顶面检测，你两面都需要镀膜。然后镀膜除了可以这个提升它对那个加热激光的一个吸光度和信号的一个强度之外呢，还有一个很比较重要的一个点，就是它能在一定程度上使得你的薄膜表面的粗糙对结果的影响降低，就是它也起到一定的一个平整材料表面薄膜表面的一个作用。然后这个镀膜的材料是有要求的，一般我们是建议木、铝或者铂。当然，最最推荐的是金属木，因为可以看到下面一张图，就是金属木它对于我们的检测激光，它的一个热反射率随着温度的变化是相对比较高的，而且它对我们的加热激光，它的一个吸光度也是相对比较高的，所以常用的镀膜材料里面，木是最好的，然后铝和铂也勉强可以。然后这个都是样品前处理的一个过程，然后镀膜的仪器就是设备可以用这种蒸镀或者离子建设的一个设备，最后就是样品测试了，这个是我们样品测试的一个界面，就是这是 nanotier 它样品测试的一个界面。其实真正到样品测试这个阶段是很简单的，因为它的一个可调的参数没有特别多，可能相对比较复杂一点的就是一个数据的分析。最后一部分，我会向大家介绍一些Nano 和 Pico 两种不同设备的一个应用实例，能介绍一下Nanotier 的一些应用实例。这张图呢是505纳米的氮化钛材料，在石英基底上。然后我们采用了两种不同的一个测量模式来对它进行测试，然后可以看到，左下角这个是 RF 模式，它的一个测试的一个曲线，然后它是一个温升曲线，蓝色曲线是实测的这个信号，红色曲线是拟合信号，
你看到，在我整个的这个泛绿的这个范围啊，是我们的拟合范围，就红蓝曲线拟合的相对比较好一点。然后，RF 模式测得的它的一个热扩散系数是3.48平方毫米每秒，而 FF 模式就是右下角这个曲线，它是一个温降曲线，然后测得它的一个结果是3.45平方毫米每秒。这说明就是同样的一种材料，用两种测量模式来测试。如果你的样品相对比较标准的话，我们的一个测试的重复性和准确性会相对比较高一点。而且，因为氮化钛材料是一个相对比较标准的材料，包括我们后面的一些标准样品也都是用的这种材料。第二个例子呢，是一个高分子聚合物，就是一个叫 PEDOTS，然后 PFS，它是一种高分子聚合物的水溶液，本身导电率非常高，然后根据一些不同的配方，我们可以得到一些导电率，就是电导率，就是不同的一个水溶液。然后这个是那个本身这个聚合物做的一个薄膜，然后这个薄膜其实非常非常薄啊，可以看到它整体是因为我们用的是 RF 模式，就上下都镀了铝。然后本身这个有机聚合物，它的一个厚度只有70个纳米，但是因为它本身的热导率以及热扩散系数非常低，所以这么薄的一个材料，我们其实也可以测试。然后测试采用的是一个 RF 模式，然后结果表明这种材料它的一个应该这里写错了，应该是热导率大概是0.21个瓦米 K。然后这个例子呢，是一个类金刚石镀膜，它本身是一个这种材料啊，DLC 这种材料，是本身是一种在微观结构上，就是含有金刚石成分的一个就是涂层，因为它本身也是一个碳材料嘛，但是这种涂层呢，因为它的一个硬度比较高，然后摩擦系数比较小，所以在一些切割的一个领域用的很多，就是做这种涂层，在一些切割的，就是那种比如还有一些冲压的模具啊什么的领域用的应用会比较广泛一点。然后这里我们是测的一个505纳米它的一个类金刚石镀膜。然后这里测试采用的是 FF 模式，可以得到这个材料它的一个吸热系数是1405，然后通过这个它的一个吸热系数以及这个 DLC 它本身的密度和比热容，可以计算得到这个 DLC 它的一个导热系数是1.13个瓦米 K。下面一个例子就是一个哈斯勒合金的，这是一种热电材料，它本身厚度啊，这个本身厚度相对比较厚一点，就1个微米厚，然后它的一个合金的组成就是铁、钒、钨、铝这些合金，然后沉积在一个本身硅基底上，然后表面上镀了一层100纳米的铝，然后测试，然后采用的是一个 nanotier RF 模式。这个小图是一个完整的模型，因为我们整个的一个采样的时间，这里定的是20个微秒，然后这个大图呢是一个放大的，就是它起始的温升段的一个放大的模型，就是3个微秒以内的一个区域，然后计算得到它的一个热导率呢是大概是2.7个瓦米 K，而相应的块体材料，它的热导率会更高，就大概到3点几。然后这个用户呢，就是还应用了另一种模式来进行一个验证，就是用
FF 模式来进行了一个测试验证。然后 FF 模式测得的这个材料的它的一个导热系数是就是3.02个瓦米 K。因为这两种薄膜它不是一个这两个镀膜它不是一个完完全全相同的一个镀膜。然后可以看到这个 3.02 和 NanoT2 测得的 2.7 也是相对比较接近的。然后这个整个工作呢是之前就是19年是发表了一篇这个 Nature 这主刊的一个文章，然后大家如果感兴趣也可以看一下。然后最后一个例子呢，就是关于 NanoT2 最后一个例子，就是一个 ITO 氧化英锡它的一个导热特性跟它的制作工艺的一个关系。因为 ITO 是一个非常常见的在液晶显示领域非常常见的一个材料，因为它本身是一个有比较高的一个可见光的一个透光性以及高导电性。然后我们想研究这个退火工艺对这个 ITO 薄膜它的一个导热特性的影响。然后我们分别做了一个沉积态的一个本身的一个原位的 ITO， 然后以及一个退火处理过的 ITO， 然后这个是它的一个电镜图。可以看到退火处理过后的一个 ITO 有一些就是有一些特殊的这种柱状的结构，而这种原位的 ITO 是没有的。然后我们通过这个对这两种不同的 ITO 薄膜它的一个热扩散特性的系数的一个测试，会发现退火处理会导致这个氧化英锡它的一个薄膜的热扩散特性上升，就退火处理以后它的热扩散系数是两平方毫米每秒，然后导热系数是 5.2 瓦米 K， 而直接沉积的这种 ITO 薄膜它的热扩散系数只有是 1.1 个平方毫米每秒，然后它的导热系数 2.9， 所以退火处理使得它的一个导热系数差不多加了一倍，就 2.9 升高到 5.2。 然后下面就是我们那个 Pico T2 的一个应用实例。这个例子呢，其实我们前面那张图也介绍过，我们前面介绍了就是同样是100纳米的钼，然后发现它的一个晶粒尺寸是25个纳米和晶粒尺寸只有10个纳米，它的一个热扩散系数差异非常大，这个就是当时那个例子。就是实际上呢，这两种薄膜它是通过不同的一个工艺来制备的。然后薄膜 A 呢是采用的是直流磁控的一个建设工艺制备，然后薄膜 B 呢采用的是一个射频磁控的一个建设工艺制备。然后制备完成以后呢，通过电镜测试也发现这两种不同的薄膜它的一个微观结构有一些不同，就是薄膜 A 上面也有一些这种柱状的一个阴影。然后后来这个用户又对这两种薄膜以及它本身的钼块做了一个 做了一个 XRD， 然后得到这三种同样是钼啊，但这三种材料它的一个 XRD 的一个图谱就是差异其实还比较大。然后通过计算得到这个薄膜 A 它的一个晶粒尺寸大概是25个纳米，薄膜 B 它的晶粒尺寸是10个纳米，而本身这个钼膜它的一个平均自由程只有大概15个纳米。所以呢，实际上在当薄膜厚度或者晶粒尺寸到达这个材料它的一个平均自由程上下，就是同一个量级的时候，它的厚度或者尺寸稍微有一些变化，会对这个材料的一个导热特性产生非常大的一个影响。可以看到薄膜 A 它的热扩散系数有就是39个平方毫米每秒，而薄膜 B 只有4个平方毫米每秒，所以它们之间差了大概10倍。
我们之前说的五六倍还少，就差了大概10倍。而他们只是因为他们这个建设的工艺有所不同而导致的。下面一个例子呢，就是我们 Pico 2的另一大功能，就是对于材料的一个界面热阻的分析。这边我们通过 Pico 2测的是一个氧化铝钨的结构，然后我们测试了很多种若干种一二10个不同的薄膜，然后它们上下的钨层是一样的，只是中间的氧化铝层从0纳米、1纳米，然后最大到50个纳米。然后通过这10条温升曲线，我们可以得到这个材料它的一个，就是中间这个氧化铝涂层厚度，随着这个纵坐标，我们叫它积分热扩散时间。实际上它是通过这个温升曲线。对于这个最后的一个温升的这个就是温度走平的这个曲线，画一条水平线，然后在零轴画一条垂直线，这两条线以及我们的温升曲线围成的一个类似的三角形的图形，它的一个面积，这个我们叫它积分热扩散时间。然后积分热扩散时间和中间氧化铝涂层厚度，我们可以画出这样一个散点图。然后拟合成一条曲线，然后这个截距呢，实际上，就是我们材料的一个热扩散系数。这个具体的一个计算，其实这儿有一个很简，有一个公式啊，就是它的一个积分热扩散时间是一个跟氧化铝的比热、氧化铝的厚度、钨层的比热、钨层的厚度以及界面热阻有关系的一个公式。然后通过这个公式。我们以及这条曲线，我们可以代入计算，得到这个钨跟氧化铝它之间的一个界面热阻，大概是1.9×10^-9平方米 kΩy。然后这个界面热阻就是10^-9的一个量级，实际上是与一个大概190纳米厚的导热系数为100的金属薄膜相当。然后大家可以通过这个关系来大概评估一下自己的样品它的那个镀膜对这个样品层的一个影响。下面也是一个类似的例子，就是我们测的是不同的氮化铝，因为氮化铝层，然后 FF 模式。薄膜厚度100、200、300、400，就四种不同厚度的氮化铝涂层，它的一个温降曲线。然后我们的热反射阀导热仪提供了这样一个叫 simulator，叫热模拟软件。我们可以通过这个热模拟软件，对于这个材料的就不同层它的一个热力学参数，我们可以输入不同的。热力学参数，从而得到，在这个不同的热力学参数的前提下，它的一个温升曲线或者温降曲线应该是什么样的？就比如我这边输入了这么多参数，然后我们可以改变这个界，比如这个界面热阻的参数，就这里是2×10^-9，我们可以使得它的范围在1×10^-9到10×10^-9之间，然后步长是1×10^-9，我们就会得到10条不同的这个温升，模拟以后的这个温降曲线，然后通过这10条温降曲线与我们的实测曲线进行一个比较，找到一条跟实测曲线最接近的曲线，然后那条曲线的相关的一些热力学参数，也就是跟我们的实测的样品的热力学参数是最接近的。然后通过这个软件，我们可以拟合材料的，比如导热系数、界面热阻、
甚至如果你知道材料的 R 系数，但是不知道材料的比热，也可以通过这条软这个软件来进行一个模拟计算。然后这个就是模拟计算后的一个结果，就是几种不同厚度的淡化铝，它的一个钼和淡化铝之间的一个界面热阻，以及淡化铝本身的一个导热系数，可以看到 厚度不同，它的一个界面热阻其实也有一些不同，然后导热系数当然也有一些不同，从4.9到5.5，然后这个界面热阻从2.0到2.5摄氏的负九。最后一个例子呢，是一个相变存储材料，它其实也是一种合金材料，锗地锗的一个合金材料。然后这边我们是比较了两种不同的一个合金材料薄膜，它的一个就是 RF 模式它的一个测试曲线，然后会发现红色曲线的合金样品，它的一个导热特性是优于这个 IPCM，就是黑色曲线这条薄这个薄膜的。然后这个例子呢，就是发表在这个 Nature Nanotechnology 这个文章上。其实这个例这篇文章上其实有一句话说的，就是可以向大家着重介绍一下，就是这两种薄膜的测量仪器是热反射阀这个薄膜导热仪，而这款仪器也是目前为止最适合测试这种薄膜厚度方向导热特性导热系数的一种方法，就是如果你的薄膜到了微纳米级，你想测试它厚度方向它的一个导热特性，最好目前为止最好的方法就是这个热反射阀。然后以上就是今天介绍的一些主要内容。最后给大家总结一下吧，就是首先第一点就是热反射阀薄膜导热仪，就无论是 NanoTR 还是 PicoTR，它都是通过一个高的采样频率，然后检测材料表面的温度变化，然后从而计算材料表面的一个材料的一个吸热系数或者热扩散系数，并结合材料的比热容以及密度来得到材料的导热系数，并且通过一些测试的方法，我们可以计算得到样品的就是多层样品之间的一个界面热阻。然后热反射阀与激光阀的最大的一点不同，除了这个测温方式，还有一点就是我们的一个检测模式，它除了常规跟 LFA 类似的 RF 模式以外，还可以针对一些不透明的基底材料，不透明基底材料的样品，然后用 FF 模式来进行一个测试。NanoTR 和 PicoTR 就是热反射阀薄膜导热仪，目前为止应该是最适合于测试这种微纳米薄膜厚度方向导热系数的一种方法。而 NanoTR 和 PicoTR 是国内唯一的标准化、商业化的一个薄膜导热仪，针对这种微纳米薄膜导热仪。当然，它针对的材料类型有很多种，就有机、无机，然后甚至金属、合金都可以测试。然后我们这两款设备是可以提供标准样品的，就是首先针对 NanoTR 有一个543纳米氮化钛的一个标准样品。针对 PicoTR 是有一个400纳米的金属钼的标准样品，都是由日本国家计量院提供。然后，这种方法目前为止就是市面上的一个标准，只有目前为止只有一只有两个日本的工业标准 JIS2-1689 和 JIS2-1690，分别针对的是薄膜的热扩散系数测量以及薄膜和金属的界面热阻测量，然后这两都是啊，这两个标准是都可以符合的。当然，如果就是国内的应用相对越来越广的话，我们肯定也会推进国内这些标准的一个
制定吧，就帮助推进。然后最后也就是非常感谢大家今天上午的一个，今天上午的，听，就是这边是我们奈驰公司的一些相关的信息，就是包括就是我的电话，然后我的邮箱以及我们实验室的邮箱。如果大家对这个纳米薄膜的热扩散特性的测试，以及我们的两款设备，就是热反射法薄膜导热仪两款设备，感兴趣的话，或者有什么问题的话，大家非常欢迎，就是打电话咨询或者邮件咨询都可以。然后下面是我们公司的网站以及微信公众号，上面会推送一些相关的信息，包括这次直播这次那个网络研讨会的录像也会在我们的网站上，包括微信公众号上向大家推送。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关注一下。然后我这边的介绍内容差不多就这些，现在就看大家有一些什么问题。大家有问题的话，可以提在这个问题栏上。这边有一位老师提出了一个问题，就是针对薄膜二维材料，比如单层石墨烯，大约0.5纳米厚度，有什么比较好的方法来测试其面内热导率？然后据我所知，就是面内热导率就是其实，这种 TDTI 的方法也可以测试面内热导率，但是很可惜，我们目前的 NanoTI 和 PicoTI 还没有这个功能。当然，我们也在努力的改进，然后努力的发展，看看就是能不能往后就是有这个功能。但是如果你现在想测的话，我建议你可以找一些高校或者研究所，看看他们的 TDTI 设备可不可以测试这个面内热导率？据我所知，这种方法是可以测的。还有一个老师是问，测试时如果并不清楚薄膜的热容该怎么办？比如石墨烯的热容。目前为止，我们通过 Nano 或者 Pico 就热反射法测得的都是热扩散系数，然后它的热容我们一般都是采用的是这种常规的块体材料的一个热容，就比如本身的石墨块或者石墨烯块它的一个热容。因为目前为止没有单独针对这种薄膜的比热容的一个测试的设备或者方法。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在那个 Webin 的那个软件右边有个提问的那个位置来问。哦，光斑的大小，光斑的大小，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结构。就是针对 NanoTI，它的加热激光光斑直径是100个微米，然后检测激光的光斑直径是50个微米，就是它的检测的光斑直径肯定要小于加热的嘛，因为我们需要外部有一定的一个均温的区域。然后 PicoTI 就是加热是45微米，然后检测是25微米。然后这两款设备的价格，这个你得咨询我们的那个销售工程师。之后你可以邮件，发我邮件，然后我可以告诉你相关的区域的销售工程师，然后他会告诉你那个相关的一个价格。然后我的邮箱是这儿，就是盐点周
at match.com。各位还有什么问题吗？这款仪器和 TTTR 有什么区别？其实，这两款仪器基本都是基于 TTTR 的一个原理来设计的，就本身 TTTR 它也没有那个脉冲宽度的一个限制，就是它本身就是这两款设备可以当做一个就是根据 TTTR 设计的一个设备，尤其是 PicoTR，它的一个踩点方式，包括它的整体结构，实际上跟常规的 TTTR 设备是类似的。你和热导率的时间范围如何选取？这个可能就要针对具体的曲线来介绍了。这个我们的那个 manual 里有一个专门的一个介绍的内容。热导率测试对样品粗糙度，有要求吗？有要求的，有要求的。我前面有介绍过那个。大概的一个粗糙度的要求，就不平整度要小于5%。然后，如果根据这个 JISR 那个日本的那个标准1689那个标准的话，是要求它本身的那个粗糙度要小于5个纳米。但是实际上来说，根据我们的测试经验，没有这么严格，就至少你的样品表面要看着是平整光滑的。因为我们本身也可以镀膜嘛，镀膜在一定程度上也能降低它一个粗糙度对结果的一个影响。那时间也差不多了，要不就大家如果往后还有什么其他问题，然后欢迎就是打我电话或者给我发邮件都可以，就我们实验室的电话是这个51089255，然后转6333，然后我的邮箱是这个岩点周@match.com。大家有任何关于这个薄膜的那个热扩散性能表征或者热反射法薄膜导热仪它的一个问题，或者对这两款设备比较感兴趣的话，都可以随时联系我。然后非常感谢大家，然后那我们今天上午这个研讨会就到此为止。再见。